嗨，今天我要示范怎样煮出不会太苦的苦瓜汤和没有白萝卜怪味的白萝卜汤，不要走开。订阅我的频道，每个星期都会看到烹饪、旅游、逛街和学知识的内容，不要错过。你是不是跟我一样喜欢吃苦瓜？拿来煮汤最怕苦味太重。现在你可以放心，只要跟它一起煮，苦味会减少一半嘞。这就是我的秘密武器。准备的材料有玉米、苦瓜，还有排骨。用汤匙把油脂的部分刮掉，记得要把白色的刮干净。然后在上面撒点盐，静置15分钟，这样可以去除苦味。炖盅里先放穿烫后的排骨。怎样穿烫？可以看我上一支影片的做法。放几片姜，还有蜜枣。现在加水，到9分满。我用了半条苦瓜和一条玉米，大概2个人的分量。加一点绍兴酒可以提味去腥。好了，可以拿去炖了。3 hours later。加一点盐调味，我没有放多余的油，也没有放多余的调味料，所以是健康的汤哦。这个苦瓜汤的苦味已经被玉米的香甜给盖过了，所以苦味减少了一半。我还是可以喝到苦瓜的甘甜，而且它还有这些益处呢。不喜欢吃苦的朋友可以试试看这款玉米苦瓜排骨汤。现在我要煮白萝卜汤。我喜欢吃白萝卜，但最怕白萝卜的那股屁味，那怎么去除呢？这就是我的秘密武器。白萝卜去皮，切块状。同样把穿烫后的排骨放进炖盅里，加白萝卜，加蜜枣，还有我的秘密武器玉竹，记得洗干净哦。加一片姜，还有一点绍兴酒，加水到9分满，我用了半条萝卜，同样是否2个人的分量。3 hours later。OK， 煮好了，加盐调味就可以喝了。这也是很健康的汤哦。这个白萝卜汤加了玉竹，整个屋子都没有白萝卜的怪味了，而且比我之前煮过的白萝卜汤还要清甜好喝，而且它还有这些益处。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记得给我 like、留言和分享哦，等你。
喜欢这支影片的话，记得订阅给我鼓励。下次见，拜拜。